在台灣外交部的邀請，以色列市長訪問團包括巴特雅姆市、利尚萊西安市以及艾梅克赫菲爾市等3個城市的市長，這日後來台南拜會台南市長黃偉哲，進行城市的交流。雙方的焦點放在城市的地理和環境，並且以智慧和歷史城市為主軸進行分享。各位能夠來到這麼遠的台灣，好，我們也表示非常的歡迎。那我想今天在城市治理方面有很多經驗，也可以請各位局長跟各位市長能夠互相能夠交換意見。那我想我們知道以色列的這個所處的地理環境以及氣候環境，事實上是非常的嚴峻哦。那但是以色列人所展現的高度的科技，以及能夠因應這個環境，能發展出許許多多足以這個在世界上非常先進的科技，以及實際上的這個農業發展，都讓我們非常的印象深刻。布洛特市長代表訪問團致辭時嘛表示，除了感謝黃市長甲市府團隊熱情的接待，對着台南的美食甲水果嘛，攏感覺非常的美味。理會後，雙方嘛互相來贈送紀念品，共享民主的價值甲友誼。台南新聞綜合報道。